刚才被这个警报声吓了一跳，这个就是它一个实时的一个警报系统，就是在附近的什么地点，8点钟的时候，然后他希望大家能够乘坐私家车出行，尽量不要利用大众交通工具。声音非常的刺耳啊，一下子被惊醒了。刚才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是我这2天收到的灾难预警。这2天之内呢，我们这一地方蔚山区出现了2名确诊者，然后这个手机就不停的有嗡鸣声，然后一条一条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时间，然后每次它都会发出非常刺耳的嗡鸣声啊，吓得人一激灵一激灵的。根据它的提示，点进去就可以看到这2个确诊患者他们都去过什么地方。韩国的新冠肺炎叫做科鲁纳然后他们开发了一个科鲁纳 Map， 看一下这个主页。然后首先它会前面有个 notice 有些通知，然后会报告一下最近一天的情况，比如说第一个是1天前、2分钟前、12分钟前、35分钟前等等。然后这个是速报，最快的一些快讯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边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全韩国各个地区都有多少的确诊者，到今天已经有843个确诊，然后已经有22个人出院，然后8名死亡。我们来看一下每个地区，比如说我现在在的这个蔚山地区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确诊的人他的这个一个移动的一个路径哈，他到过什么地方。比如说这个红色的就是24小时之内他经过的地方，然后黄色的就是他24小时以上，然后9天之内经过的地方，这个黄色的点儿，然后绿色的就是9天以前经过的。我所在的这个蔚山地区只有2名确诊者，所以还不是很明显。我们来看一下现在韩国确诊病例集中爆发的这个大邱地区，它是在这里的。比如说这边是141，然后我们点开就可以看到，就是各个区它都有多少的确诊患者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市中心，这里是93个人嘛，打开以后看到里边就是在各个地点，然后它有多少人。然后我们还是来看这个人数最多的，这69。然后我们看。市区这边22个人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数字，这边是第33号患者，然后这边是第31号患者，跟他接触的人有166名，2月16号到什么什么地方，他去做了什么，然后这边第17号患者跟他接触的人有290名，然后他1月24号到什么地方，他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路径。那么你就可以知道，在你住的这个地区附近是不是有这个确诊患者，他曾经来过，然后呢，可以避免外出这样子。